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回来 EY 学堂。今天呢跟大家讲一下楼价下跌是不是一项自我实现的预言呢？相信大家都听过自我实现的预言的了，但是呢一般呢都只是一个推论，很少呢会听到有实证研究的。咁今次呢就同大家介绍一下咩叫自我实现预言，楼价下跌会唔会其实系一项自我实现嘅预言呢？咁我哋呢就有一次实证嘅测试嘅。事源呢就系、我喺2015年2月7号就应明报财经版邀请出席一个投资嘅讲座啦。会上呢我就指出咗楼价呢可以系自我实现嘅预言嚟㗎。英文叫做 self-fulfilling Prophecy， 即是科学上的 positive feedback loop， 正回馈作用的。那这个讲法呢其实呢包括诺贝尔经济学得奖者 Robert Shiller 都是曾经呢将房屋市场的走势是描绘成一个自我实现的预言的。但是呢一直都只是一个推论，而未有呢任何实证的证据呢可以证明楼价的升跌可以透过用预言去达到自我实现的。直至到呢疫情爆发，终于呢就有一项可以为大家提供一次自我实现预言的实证的。好啦，咁先嚟介绍下乜嘢叫做自我实现的预言先啦。英文 self-fulfilling prophecy， 咁个意思呢就係话呢透过一项预言可以影响其他人的投资行为，从而呢令到呢个预言成真㗎喎。咁呢个係最早呢係由 Robert Merton 提出嘅一个讲法啦。咁里面呢通常就包括四个步骤㗎。咁大家嚟睇下呢四个步骤啦。就係呢由有一啲具影响力嘅人士或者机构啊作出咗对楼价嘅一个预言。譬如重要嘅机构或者人物提出咗预计楼价会上升，咁其他人听到呢如果相信呢一个预言嘅话呢佢哋就会呢涌去市场去买更多嘅房屋，从而呢就提升咗嗰个需求，因此呢楼价就上升，最终呢就令到呢个预言呢成真啦。但就唔系人人嘅预言呢都可以变成自我实现嘅预言嘅。就正如经济学诺贝尔得奖者 Robert Shiller 呢去将房屋的市场走势描绘成一个自我实现的预言呢，里面就是讲到房屋的市场的表现呢一般就取决于买家和卖家对楼价的预期嘛。但是怎样会影响到这些买家和卖家对未来楼价的预期呢？这样那就可以呢是透过一些重要人物或者机构所作出对未来后市的预计啦。有时呢甚至乎呢可以产生泡沫的非理性繁荣。咁所以呢个正正呢就係 Robert Shiller 喺佢一本书叫做 Irrational Exuberance， 非理性繁荣里面所介绍嘅房地产市场嘅走势呢可以系由预言带动嘅自我实现预言嚟㗎。但是就不是人人的预言都会影响其他投资者的行为嘛。有两种人的预言呢是尤其呢是容易成为自我实现的预言的。第一种当然就是意见领袖啦，因为他们的言论又具有影响力，所以很多时候他们只要出口述就可以引发市场去跟随这些预言去决定买卖啦。譬如大家有时候会听到某大投资行对后市作出预测，咁就引导市场去跟随，从而令到预言就成真。其他仲有好多官员啊、发展商啊、地产代理啊等等有利益冲突嘅人士呢，佢哋都会不停咁样作出对未来楼市嘅预言。因为佢哋都有经济嘅诱因，希望透过预言呢去引导其他投资者去跟随他们的预言，令到预言变成自我实现的。相反，如果好像我这样过去15年作出了3次楼价的预测，但是因为没有人相信，所以是没有
即时咧成为自我实现嘅预言，而系需要咧好长时间之后咧，先至咧透过基本因素啊，慢慢呈现嘅。好啦，另一种咧嘅人士咧，都系好有能力咧，可以将预言咧变成自我实现啊。咁呢一种咧就系政策制定者啦。嗱，今日咧就为大家介绍咧纽央行嘅行长对于楼市嘅预测成真嘅一个故事啊。首先啊，纽央行啊嘛，纽西兰国家中央银行行长，佢嘅言论自然就具有重大嘅影响力啦。佢嘅预言啊，就必然系会广泛传播啊，而且一定系会获得大多数人嘅相信噶嘛。所以啊，个故事就系嚟自2022年啊，纽西兰中央银行行长 Adrian O 就预测房价咧可能会由高峰下跌 20%， 咁佢就表示啊，直接引述啦，楼价咧下跌系会产生一个紧缩嘅效果，从而咧可以限制消费者嘅支出。佢就表示价格现在正系回到咧一个较为可持续嘅水平，呢件系一件好事，可以解除金融风险。嗱，从呢一段嘅言论啊，就可以睇到咧，其实央行行长就是想透过调整利率的政策，从而去限制或者收紧银根，导致楼价下跌，产生一个叫做反向财富效应，就令到大家消费少啲。这个是他的政策目标来的。但是呢，他又同时呢作出楼价下跌两成的预测。所以当纽央行行长出口述预言房价下跌啦，投资者就一定相信啦，因为佢系政策制定者嚟㗎嘛。咁就产生一系列嘅市场反应，包括呢就系买家就会不如迟啲先买囉，迟啲会跌喎。咁可以平啲先入货啦。而且佢话加息喎，咁即系供楼成本增加啦，咁諗清楚先啦。咁就买家呢就会减少。相反呢，卖家呢就嚟会大跌喎，咁快啲放，快啲减价，咁就导致呢供应量增加，需求量减少，咁就导致供需嘅失衡。咁就实际上咪产生咗楼价下跌嘅效果囉。咁呢个正正就系政策制定者呢透过出口述作出预言，令到市场嘅参与者相信呢个预言，改变佢哋嘅投资行为，最终呢就会自我实现咗呢个预言嘅结果啦。咁你话喂，纽西兰嘅楼价同佢呢个预言有几大关系啊？咁俾呢个楼价嘅升跌图大家睇下。自从2020年呢疫症爆发呢，纽央行呢就跟随美国联邦储备局大幅减息到差唔多零息嘛，并且同时呢放宽按揭政策，楼价呢喺呢段时间你睇下个急冲冲咗 38%。去到2021年11月呢就系近年嘅高位，之后就回落啦。咁点解会回落啊？正正嘅时间表就系纽央行由呢一个时间就决定由减息变加息，并且收紧按揭政策。跟住呢楼价就一路拾级而下喎，去到呢2023年5月呢，楼价就由高位呢回落咗 17.8%， 奥克兰就更加系楼价回落 20% 之后止跌回稳喎。所以呢一个数值哇，就同纽央行行长作出嘅预测话楼价将会跌两成呢，简直系神准嘅预测。这个呢就成为一次呢实证研究自我实现预言的证据啦。嗱，唔信大家嚟睇下纽央行嘅加息减息行动啊同楼价嘅升跌嘅倒影关系啊。呢一幅图呢就係纽央行啊自2019年3月呢一路减息去到2020年疫症爆发嘅3月呢，呢度呢一路都系持续减息，而呢一减呢
疫症爆发嘅呢一减咧，系由 1.75 厘咧减到历史低位嘅 0.25 厘，就接近零息，而且呢个零息嘅时间咧拖延好长喎，拖延咗一年半嘅时间啦。咁呢段时间咧又放宽按揭政策，正正就系楼价冲到上顶，正去到咧2021年10月咧就掉头加息喎。咁呢个咧时间表咧就啱啱好咧，就系楼价嘅近年最高峰啦。咁佢一加息，哇，一加就系不停咁样加上去啦。所以咧，楼价就喺呢段时间咧，根据央行行长嘅神准预测，跌两成咧，就喺呢段时间咧符合咁样跌两成啦。咁所以咧就形成一个咧同楼价同利率咧成一个倒影嘅形态啊。咁呢个加息咧一路加，就由 0.25 厘咧加到2023年5月加到5厘半咧，先至叫做咧告一段落。咁当加息告一段落咧，楼价咧就止跌回稳啦。时间上咧又正好咧同楼价下跌嘅时间咧形成倒影，所以加息减息引发楼价下跌上升嘅实验结果咧非常清楚。更加有趣嘅就系咧，央行行长作为政策制定者出口述话楼价将会下跌两成，跟住咧佢就系嗰个加息嘅政策制定者，不停加息，令到咧佢嘅预言咧就完全准确咁样实现咗。咁今次咧就系罕有地咧可以有实证研究咧，发现自我实现预言嘅证据啦。好，今日嘅讨论到呢度，拜拜。